嗨，大家好啊，我是吃酱布阿全。那今天赶快吼，一天一更新，就是四连副本啊，无界擂台的算是首领。那今天的话应该是黑豹，我们来看一下，对，黑豹一样买下去。哦，他掉的东西就在这边。啾！然后我们飞进去打看看，今天黑豹的强度如何？你被拍到这不简单呢，因为这东西奥塔的王啊，奥塔的王，对啊，平常没办法体验到哇，哇，这个很硬哦，召唤，水攻击，这个不 OK， 这个不 OK， 这个打看看就知道，哇，中毒，带解毒的。我的解毒机在哪里？搁会困呢，搁我沉睡。你是安娜？哎呦，叫该动诶。哦，沉睡呢，然后这是中了什么乌龟宝诶？应该不是在这边吧？一样啦，马西公一点召唤，应该等下搁会召唤嘿什么龙？古龙哦，还是什么龙？哇，被沉睡了。但痛度的话还 OK， 可能我等级也有差。哦，骑士78级，然后防御135，在里面打黑豹其实还 OK。对啊，你们看一下，因为主要就一个测试了。我靠，又开始召唤了，这是啥？地狱的龙骨，旁边这些小怪在打的过程中是好像完全是不会痛的，对啊，所以主要就是集火网就好了，因为你打死小怪，其实它还会再召唤。那重点在说，好像因为之前很多朋友说好像越来越痛，哦，可能是我的等级这样比较无感啦，对，所以还可以，哎。今仔六个物件有较侪哦，我来看者。今仔六个物件有较侪哦，有今仔有加一个娃娃币，哎、欸，五卷呐、啊，哦，加一个五卷，东西比较多一点，但是还是没有宝，还有防卷两个，哦，这边五卷两个，防卷两个，今天的还蛮 OK， 还有娃娃币十个。那一样，金珠的话，等多一点再来开，等多一点再来开。好，我先收起来，因为金珠的部分应该是到3月13，还有一段时间可以保留着，我们留着再来一起开看看。好啦，以上就是一个无界擂台，然后首领 BOSS 的，今天是黑豹哦。那我们明天见哦，明天的。无界擂台首领 BOSS 见，拜拜。好了，还没订阅阿全的呢，假酱博的呢，影片下方帮我按个订阅加喜欢，谢谢各位啦，我们下次见吼，各位拜拜。